好可怕呀！这么大的风，什么时候才会停啊？不知道这房子能不能撑得住啊？有，说那鸡师傅，有我吉祥龙在呢，有什么好怕的？吼吼，是吧，基丁？刮再大的风也跟我没关系，别打扰到我打游戏就行。哎呀，瘦高高，为什么要在这个时候过来？不能选个好点的天气吗？胖乎乎，你知道什么？俗话说月黑风高杀人夜，这正是一个抓鸡的好时候啊！风是挺大的，但是月亮在哪呢？这不是白天吗？废话少说，走啦！风，好大的风啊！哎呀，飞起来了！天哪！不要手软，不要手软！好险呐，总算没掉下去。哎呦！还不算特别倒霉。瘦高高！胖乎乎，你这个白痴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不要动 ，OK？ 保持镇静，会有一点点痛哦。呸呸！最好是捂住你的耳朵。嘿！哎呀，这该死的风啊！不是说这个时候动手好吗？胖乎乎，你真是成事不足败事有余！还不快跟上！哦。小龙、鸡丁，你们快来呀！小龙、鸡丁，家要塌了，快来呀！师傅，你在里面，我去房子外面看看。哎呀，终于关上了，好累呀！定，这下应该没问题了。累死我了。今天的风怎么这么大呀？圣诞鸡救我！是鸡丁，鸡丁！圣诞鸡！哎呦！救我！鸡丁！救命啊！哦，是鸡丁！小龙，救我！小龙，鸡丁，别慌，我来救你！该死的鬼天气，这么大的风啊！是鸡丁！小鸡丁居然自己送上门来了！快蹲下，瘦高高！哎呀！瘦高高，你没事吧？哎呀！少废话，快去抓鸡丁！瘦高高，快看，鸡丁被风吹过来了！小鸡丁！可恶，居然没打到！好啊，又是你们两个卑鄙的坏蛋！快追，别让鸡丁跑了！别让他跑了，胖乎乎！怎么风向变了？别跑！这边！哪里跑？快这边！站住！站住！风停了。啊！风停了，快去抓鸡丁！哎呦！疼啊！好疼啊！
机灵，你跑不了啦！哈哈哈哈！再见了，二位！气死我了！该死的风，快追！来追我呀，两个大笨蛋！机灵，站住！站住！我们到前面去抓机灵。机灵，你是插翅也难飞啦！别跑！不让他跑，把他拉下来。机灵，你是跑不掉的。是吗？猪哥哥，再见喽，两个笨蛋！机灵，有办法啦！弹簧绑好了。真好玩！胖乎乎，我们现在去抓鸡丁。是。嘿，哎，Hello， 臭鸡丁，我来了！臭鸡丁，我来啦！找不着？你，呀！可恶的鸡丁！哎呦！胖乎乎，你笨死了！臭鸡丁，你逃不出我的手掌心的！哎！什么？啊！哎！哎呀！哦，那是什么？哦，是鸡丁！鸡丁，别害怕，我来救你！咦，树公公，这是什么？嘿嘿，这是我专门研制出来的秘密武器——吸盘弓。吸盘弓？嘿，只要被我这吸盘弓吸到，任何鸡都休想逃掉。哇，树公公，你居然为了抓鸡，专门研制出这么厉害的武器呀！那是，我们黄鼠狼抓的不是鸡，是理想。为了理想，这点又算什么？太好了，终于可以吃到鸡了。这一次做什么鸡呢？看好了，这次一定抓到鸡丁。抓到鸡丁，抓到鸡丁！去吧！啊，射偏了！我来救你了，鸡丁！呀！哎呀！哎呦！哎呦！树公公，发生了什么事啊？胖乎乎，坚持住！我们抓住了鸡小龙。鸡丁，我来了！要坚持住啊！救命啊！鸡丁！是吧？救命！鸡丁，鸡丁！是小龙啊，小龙。鸡丁，抱歉，因为迷路来晚了。没事儿，我好着呢。风停了，回去吧。好。你背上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嘿嘿嘿。又让小鸡们跑了，你们给我等着瞧，我们会回来的。我什么时候才能做真正的鸡料理呀？开始啦，快点！
酱。鸡，我的鸡呢？啊！终于盼到你来了！哎，鸡肉！哎呀！瘦高高，你想吃鸡想疯了吧？不许笑！不许笑！不许笑！四代祖先到底怎么样才能吃到鸡呀？现在过年了，求求你们保佑我的年夜饭上有块鸡肉好吗？四代祖先保佑！哎呀！卷轴，瘦高高，这是什么呀？吃鸡？什么？快往下念，快呀！别催，唯一的办法，拜年。拜年。四代祖先保佑，我们一定按照你们说的办法去做，成为真正的黄鼠狼。瘦高高，拜年是什么呀？能有用吗？祖先说的能有错？不就是拜年吗？跟我来！吼吼哈嘿，有！嘿嘿嘿，这是个抓鸡的好机会，我们从后面进攻。嘿，该练练腿功了。哈！这个雪球正是练腿的好道具。离得近了抓不住，那我们就来个远的。吼吼哈嘿！什么东西？谁呀？放开我！原来是你们！哎呦！你们在这里干什么？我们快说！我说，我们是来给你拜年的，要送给你一个礼物。我怎么不知道啊？蠢货，别多嘴。对，你的新年礼物。礼物？什么礼物啊？看着，给。拳击手套！太好了，快给我！这样练拳更方便了。谢谢了。怎么回事？傻瓜！纪晓龙怎么站在拖拉机上下不来了？我给他的手套是强力磁铁手套，当我一摁开关，那手套就连人一起粘在铁上，下不来了。你们这两个坏蛋！拜拜！拜拜！谁呀？来了！谁呀？吵得我连觉都睡不了。熊大鸡，你好啊！黄鼠狼！熊大鸡，开门呐！不开！你们两个坏蛋，别想抓到我！不，我们不是来抓你的。那你们来我家干嘛？我们是来吃鸡的。别乱说，你个笨蛋！你们说什么？我们是来给你拜年的，而且还有礼物送呢。礼物会是什么呢？哎呀，你们真是来给我拜年的？为什么要给我拜年呢？因为我们是邻居。邻居？对，邻居。邻居就要和睦相处，邻居就要互相帮助。邻居更要经常来往。所以，请接受我们的拜年。为了表示诚心，请接受我们的礼物。棒棒糖，
只要他吃了我特意为他做的强效安眠药，咱们就成功了。真好吃，请进屋吧。这糖有点不对劲呢。你们，熊大鸡，你还是被我瘦高高骗了。咱们去抓下一个。是。嘿嘿嘿，冲过去，冲过去！每次都在这儿冲不过去。嘿，还是失败了。为什么呀？怎么老是冲不过去呀？有什么方法呀？胖乎乎，看，鸡丁就在前面。每次打到这儿都打不过去，怎么办呀？我有秘密武器，嘿嘿嘿嘿！太好了，我去把书放在小鸡丁的旁边。怎么才能通关呢？太神奇了！有了这本书就可以过关了。嘿，抓住你！这下都搞定了。怎么吃？怎么吃呀？是清蒸，是红烧，还是油焖呢？哇，我已经等不及了。胖乎乎，鸡丁呢？他在这里呀，你放心好了。还不快给我把它找出来！我来陪你们玩玩。哎呀，谁砸我？胖乎乎，你干嘛砸我呀？我没有啊。还说没有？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哎呀，瘦高高，你太过分了！都说了不是我砸的，你还砸我，我跟你拼了！嘿！哎呀！嘿！哎呀！用这个。嘿！哎呀！嘿呀！还有这个。鸡丁！哎呀！笨蛋，还不快追！鸡丁，站住！站住！鸡丁，站住！给我站住！来呀！站住，鸡丁！站住！好像不在呀。今天我们就来个关门抓鸡。鸡丁，你在哪儿？出来吧，你跑不了啦！关门抓鸡，我看是关门打狗吧。哪儿去了呢？咱们分头去找。没有，这也没有。在哪儿呢？原来在这儿啊！哎呀！两个笨蛋！抓住他！不要啊！我饶不了你，小鸡丁！臭鸡丁！拜拜！不要啊！我说你们呐，给点东西就把你们给诱惑了。黄鼠狼给鸡拜年就没安好心，下次我可不一定救得了你们喽。